Để cái ngôi nhà trên nào ở dọc nào 살짝 내려 있어. 이게 어디 부분에 이렇게 세일이 있어요.
水仙吧，还有水仙还是什么？水仙不是今夜吗？已经安排好了呀，水仙啊，差不多，今天我是立马剪的，那就马点吧，行，马什么时候？你心情配合7月12号还是28号？哎，看一下。
这另外几单都行，391是什么？391是什么？已经拼好了。